死心，坑里磷酸的不绝非，那么听上白手看不见，像天银色能先神，那么皎皎空中孤月轮，江河何人初见月，那么江月何年初见人，人生代代无穷已，相遇年年双望似，不知相遇来何人，那么但见长江送流水，白云一片曲悠悠，那么清风菩萨不胜愁，谁家今夜变舟子，那么何处相思明月楼，可怜楼上月徘徊，何照离人镜中台，一壶珠珠卷不去，那么倒一年上指红来。我们看都没看下呀，到哪了？到这了哈。这首 MC 版的春江花月月送给所有朋友，关注一下我们的腾妹，关注每位选手，再来。那么此时相望不相闻，那么愿逐夜花梁照君，宫夜长飞光不度，那么鱼龙潜水水成文，昨夜闲谈梦落花，那么可惜春半不还家，江水流水去欲尽，那么相谈落叶不新鞋，前月情深望四海，那么却是相聚无限路，不知前月几人归，那么落叶情满不知醉，今日我是王中王，明天我乃太上皇，八个大字写辉煌，你家永远是最狂，我饮酒醉，后边没了，这实在是够呛，找不到，他就这些啊，大概大家看个热闹吧。好的，那么不多说了，然后这个咱们要符合这个主题吧，大家看着比较尬，什么样的音乐，这随便找的一个。那么关注一下我们的腾妹，关注所有的好朋友们，你不用去，不单单是我这边尬，下边的人也会很尬的。接下来我们有请我们的尬导师蛋总，他将为带来什么样的古诗词的赏析，你们看吧。还有雪球以及耳朵，来，闲话少说，点一下我们的腾腾的关注。我这边要去为自己的选手打分啊，我感觉我发挥很差啊，其实是拖了腾妹的后腿，又不会唱歌，不会喊麦，逼逼叨叨，也对这个比赛没有任何帮助，所以我给他满分20分。我们的导师最多可以打出20分的分数啊，根据自己的选手，所以就是这个没有不存在后门，完全就是满分，好吧。那么接下来